为什么说量子计算机会让人类加速进化？它是如何颠覆经典计算的？又为什么说它的出现可以看作是一种算力核弹？上期视频有观众说我一提到量子芯片就打马虎眼了，结果整个视频没有营养。你别着急我虽然不是专业的科研人员，但是作为一个媒体人，一个科技爱好者我既然要做这个选题了，那肯定还是做了点功课的。其实目前的时间点有点类似于1946年埃尼阿克出现的那一幕，原来看上去无比笨重的大家伙几十年以后不也成为了一个指甲盖大小的芯片吗？那么这一次我们是从量子维度进入了第二次计算革命。但是有一点还是要强调一下，就是目前的量子计算机，包括我们讲的超导计算，它依然是个原型机，说白了就是个玩具。那么它也只能跑特定的算法，甚至有些机器都无法执行1+1等于2的操作。也就是说它的通用计算能力仍然是需要验证的。那么什么时候它可以像现在的经典计算机一样，你随便可以用呢？至少从集成电路角度讲，这个量子比特的数量要超过1万以上，并且具备经典计算电路中各种必要的元器件才可以。而且量子态的退相干时间和保真度也要有足够高的保障。由此量子计算机才能真的称得上是一个划时代的产物。之所以这么说是因为防止有些人说我在这里夸大其词。大约是上个世纪80年代开始量子计算的概念被提了出来。那么这个领域其实是二战时期两个重要战争武器的学术结合，一个是用来破译密码的计算机，一个是用来制造核弹的量子理论。而当这两个领域结合以后就创造出了一个数字核弹——量子计算机。先来说下量子计算机背后的大原理，那就是量子叠加态的应用。经典计算中一个比特要么是0，要么是1，对吧？那么它是通过晶体管的电压高低来表示的。而量子计算中所用到的量子比特在同一时间既是0又是1，处于一个叠加态。所以当经典计算机一次只能存储一个信息的时候量子计算实际上可以存储2个。那么量子计算的数据存储能力就相当于是2的 n 次方，n 代表量子比特的数量。所以量子计算对于数据处理的能力就是呈现出一个指数级增长。更进一步说从数学上来看，经典计算是欧几里得几何空间中的一个2维计算，而量子计算是希尔伯特空间中的4维计算。所以在进行密码破译或者因数分解等数学操作时量子计算的速度优势就会体现出来。而量子比特的数量越多，那么这个优势就会被呈现指数级的放大。有些问题用经典计算机要计算到宇宙毁灭才能完成的，用量子计算机可能几个小时就完成了。那么在以前的视频中我们也讲过量子计算目前分为光学、超导、离子阱和半导体等几个方向那么其中超导量子计算是最为主流，也是目前为止真正投入使用的一种方案。那么这期视频我们就重点来讲一讲超导量子计算机的一个原理。大家想一下我们要创造一个计算机，首先要考虑用什么来表征0和1两种状态，这个是最基本的。那么这个也决定了量子比特的性质是什么。在超导路线中一共有电荷比特、相位比特和磁通量比特3种。那么顾名思义就是利用电荷、相位或者说磁通量这3种物理参量可能存在的2个状态来作为0和1。那么主流方案也是比较容易实现的，就是电荷比特。它是将一个电子或者说其他粒子的基态作为0，激发态作为1。原来是0，接收到能量以后跃迁到另外一个能级，处于激发态。那么这里的问题是就是如何实现一个叠加态，让它既是0又是1呢？这个具体的原理是基于一个叫做 LC 电路的元器件来实现的。所谓的 LC 电路就是一个电容一个电感通过一个超导导线连接在一起。但是在量子计算中这个电感被一个叫做约瑟夫森结的东西所代替。这个约瑟夫森结是个什么呢？你可以大致把它看作是晶体管中的 PN 结这么个地位当然这个作用原理是完全不一样的。要想搞明白这一点我们得先弄明白超导计算机中的这个超导是怎么来的。大家都知道金属导电是因为它的这个最外层的价电子是容易跑掉的，形成自由电子，对吧？但是这些导电的电子在通过金属的晶格时会跟原子发生碰撞，产生散射。因为它是非常活跃的，这个方向感其实比较差，只是大致朝着一个方向去走跌跌撞撞的。而当有些金属位于极低温的环境时就会出现超导现象，竟然没有任何阻力。那么这个是为什么呢？
这个是因为在极低温下，这些导电的电子呢，两之间组合成了库珀对。更深层次的原因在于啊，极低温下带负电的自由电子呢，会让带正电的原子核啊之间形成正电荷的周期性稀疏分布。这个是什么意思呢？因为受到电子的负电荷吸引啊，距离它比较近的这个原子核啊，会有被吸过去的趋势。那么这个亲密的距离中啊，正电荷的密度就比较大。而距离自由电子比较远的这个原子核周围呢，就会形成正电荷密度相对较小的区域。那么这种正电荷的稀疏有规律的分布啊，会让自由电子两之间形成一种弱连接，组成所谓的库珀对。而电子成对的穿越晶体呢，肯定是比分头行动啊要更有一致性。而这些电子对如果发生偏移，也会立刻被纠正回来。这就是为什么有些材料在极低温下会形成超导效应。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呢，自由电子就会以成对的组合，有秩序的快速在晶体中穿梭。只要维持极低的温度啊，它可以在里面跑上好几年。而在电荷比特中呢，用来表示零和一的就是电子的两个能级，一个对应基态，一个对应激发态。那么这个能级间隔越大，越适合用来表示零和一，因为能差越大，它越明显，越好区分嘛。但是啊，我们要知道啊，所谓的超导量子计算啊，它可不是在控制一个原子内部的电子能级，这个呢是根本做不到的，太微观了啊。所以呢，我们前面提到的那个 LC 电路啊，就是用来模拟一个原子的，你可以把它看作是一个人造的原子。而人造原子的目的啊，就是去模拟出原子核外围那些能级间隔分布不均匀的电子。那么原子核周围这些电子的能级是怎么创造出来的呢？你不是实现超导了吗？对吧？那么这个导线里面啊，不是有一对的这种库珀对吗？但是啊，这些库珀对啊，在穿越导线时呢，它的能量是连续的。而我们要创造出一种能量间隔并且能级差距不均匀的电子，才能符合真正的原子中外层电子的能级分布的自然现象。这个时候呢，约瑟夫森结就派上用场了。它呢，其实就是两片超导体中间加一个绝缘体，利用量子隧穿效应啊，来创造出一个不连续且能差不均匀的电流。这个库珀对啊，在量子隧穿效应下呢，它是有一定的概率啊会穿越势能壁垒，直接打通这个绝缘体。所以啊，约瑟夫森结在超导态下呢，就是一个对超导电流起到了阻碍，但是呢又没有完全隔绝超导电流的非线性导体。这个呢就创造出了一个能级的差距。关于约瑟夫森结啊，要论述起来呢，其实也比较复杂，也涉及一些计算。那么这些也不是我所擅长的。从科普而非学术角度讲啊，那么这种由两个超导体中间夹一个绝缘体的这样一个构造啊，会产生奇特的约瑟夫森效应。简单来讲啊，就是流过约瑟夫森结的超导电流大小呢，是跟随两侧的超导体的相位差而呈现出正弦变化的，而相位差的变化率呢，又跟电压成正比。那么如果把它看作是一个电感，那么结合前面所说的这两条特性啊，那么它的电感值就会随着相位差的变化而变化，进而呢呈现出一种能级的分立性和非线性。总之啊，一句话啊，就是要创造出能差不均匀的能级，就是依靠这个约瑟夫森结，而零和一分别对应基态和第一激发态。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会向 LC 电路中发射一个脉冲，比如一束光波。这个光波的频率啊，是对应着用来表征零和一的两个能级的能差的。那么如果实现共振啊，那么这就意味着在人造原子中呢，实现了电子的能级跃迁。通过控制这个脉冲的发射时间啊，就会让电子实现拉比震荡，让电子呢在零和一两个能级之间来回的震荡。而这个时间再次调整为一个特定数值的时候，那么电子呢就会做不满幅的震荡，此时呢便处于零和一的一个叠加态。那这个时间啊是派除以2乘以这个拉比震荡的频率。总之呢，通过控制频率和时间呢，就可以创造出一种叠加态。那么这样呢，你在侦测时啊，可能是测得0，也可能是测得是1，这样呢就实现了所谓的叠加态。那么这样一来呢，一个量子比特的原型就创造了出来。这个就是超导计算机的一个最基本的原理。再往后啊，就是如何构建出逻辑门、加法器、乘法器，让它可以真正的处理数据。关于这个叠加态的操作啊，那么更严谨的数学推理呢，应该是要借助波罗赫球来计算。那么这个呢，是一个可以从几何角度来理解量子态的数学工具。它的 z 轴啊有2个极点，分别对应0和1两种本征态。那么量子态的控制啊，就可以等同于这个球面的转动。从一个普通人的角度来理解啊，就是如果说你转到中间的时候啊，那么这个可能既不是0也不是1，但同时啊既是0也是1。那么为了实现叠加态而设定的时间值，就是通过这个波罗赫球面计算得出的。
那么说到这里啊，我们也能看出来啊，实际上超导计算呢，它是在模拟一个原子，而并非啊是在一个原子中操作其中的电子。但是呢，因为利用的是量子力学中的叠加态，所以呢，它就叫量子计算机。所以啊，量子计算的核心部件量子芯片呢，就是一个基于约瑟夫森结的集成电路。要想提高量子计算机的可用性啊，就得把这个叠加态给控制好。一方面呢，要提高推相干的时间；另一方面呢，也要保持一个高保真度。而我们一般见到的超导计算机啊，无论是谷歌的还是 IBM 的啊，还是哪一家的，基本上呢都是一个巨大的吊灯的一个造型。这个大吊灯啊，就是一层层的稀释制冷机，通过氦3与氦4的一个转换呢，来实现降温，最低要降到零下273度。那么问题来了啊，这种计算机虽然性能很强大，可是呢，它离不开超导环境啊。那这样的话，以后怎么集成到手机和电脑上呢？我认为啊，很大程度上可能根本就无法集成到移动设备上，也无法实现所谓的民用化。因为现阶段啊，它的价值呢在于解决特定问题啊，比如说模拟分子、原子的演变过程，研究蛋白质的折叠方式，破译 RSA 密码等等，或者啊用来处理一些比较复杂的数学问题。而这些场景呢，显然跟我们日常生活啊是没有半毛钱关系的。那么这是否意味着我们跟量子计算机啊也就毫无关系呢？这个不一定啊。首先呢，第一点啊，运用量子计算机训练出来的 AI 模型啊等软件呢，是可以通过终端应用来惠及普通用户的。第二，我们的移动设备啊是可以远程调用量子计算机的算力的。那么只要通讯延迟够低，那么你家的电脑啊也可以借助量子计算机来运行。只是说啊，目前呢我们根本没有这个必要会用到它。也许以后啊，量子计算机也可以远程帮你渲染游戏画面，也就省去了每年啊都要被显卡公司割韭菜的这个环节。总之啊，量子计算机呢，长远来看，为我们提供了一个强大的算力保障，让我们在研究各个学科的问题时呢，不至于没有足够的计算工具啊。而当很多问题啊可以快速求解时，我们对于宇宙的认知速度啊也在加快。IBM 计划在2026年推出10万量子比特的量子芯片。那么你看一看今天这些啊只有几十个、100来个的比特的这种量子计算机啊，我们真的就是处于埃尼阿克出现的那一幕。就跟晶体管的密度飞速叠加一样，在量子计算机领域啊，也会有新的摩尔定律。我们拒绝被忽悠，但是呢，也要对量子计算的前景啊，保持一个理性的期待。我是大刘，感谢观看。